我是虐文系统，刚刚绑定宿主，可我早已对此感到厌烦。总是女主被挖心挖肾，总是女主被迫接受，总是女主绝望死去。于是我开始发疯，杀了所有男主。正文开始了，青青每日分享好看的小说，关注青青不迷路。我是虐文系统，刚刚绑定女主，按照规定，我应该发布强制任务，让她捡回受伤的男主，并且展开攻略。在这过程中，发现她是敌国细作，最后女主国破家亡，幽禁深宫，在病痛中绝望死去。男主则是权势滔天，荣华富贵尽在手里，不停寻找替身，孤独终生。可我早已对此感到厌烦。于是将所有剧情告诉他，他震惊中带着迷茫，迷茫中带着震惊，最后选择用最快速度逃离男主。我立马将他叫住，别走，斩草要除根。我让他用大石头砸烂男主的头，又把他的心剜出来喂狗，最后把尸体沉入湖中。毕竟男主都是属蟑螂的，指不定会用什么方法复活。突然窜出来冷漠说道，你只不过是一个玩物。做完这一切，女主震惊中带着迷茫，迷茫中带着震惊，她问我接下来我的任务是什么。原文中他所有的一切都是围绕男主展开，救下男主，辅佐男主，最后被男主幽禁宫中，好好的贵门小姐变成残废，还患上肺痨，每天吃馊饭洗马桶，路过的狗看见都能够踩两脚。我正要回答，却发现有什么地方不对，这女主不对劲儿，是抓捕我的圈套。不到一秒，我就被强制脱离这个世界，在睁眼时已经是审讯室中，环绕四周的巨大屏幕正重复播放我的罪行。仙侠世界里，女主杀夫正道，夺取气运，最后成功飞升成仙。都市虐恋，我让女主熟读刑法，将霸道男主送进监狱。年代小说，女主跟男主毫无交集，靠着能力成为首富。校园言情，我直接把白粥扣在打扰女主高考的混混上，这些全是从我的意识芯片直接提取，没有半分弄虚作假。9527号系统，入行78年，垫底78年，共完成一次任务。近期因虐杀男主导致多个世界崩坏被捕，情况是否属实？冰冷机械的声音响起，这是能决定系统生死的主审。我后背冒着冷汗，一旦承认，等待我的将是监禁。属实，我咬咬牙接着说道，但我要为自己辩护。你确定？另一名主审问道。近百年来，从未有系统违反法规被捕，也从未有系统提出为自己辩护，因为风险太大。辩护过程中，三位主审只要有一人坚持原判，我就会被终身监禁在暗狱，再也无法放出。曾经就有系统辩护失败，妄想逃出却被抓回，也是他在逃亡中透露，暗狱没有时间，没有信念，只有虚无迷障。对于依靠意识穿梭众多小世界的系统来说，那里无疑是最可怖的折磨。确定，我不仅要申请自我辩护，还要申请仲裁审判。我的声音不大不小，却能清晰传到每名主审耳中。所谓仲裁审判，就是将所有系统召回，由他们根据我的辩词投票表决是否有罪。近千年来，我是首位申请自我辩护同时申请仲裁审判的系统，一旦辩护失败，我就会被彻底抹杀，神形俱灭，如你所愿。我历经无数小世界，没想到在快退休时能见到申请仲裁审判的狠人，不过是哗众取宠罢了。年年垫底的废物，想用这种方法搏一搏。我听说他入行78年，只完成过一单任务，可惜呀，只有胆色没有实力，要判就快点判，我的宿主还等着跳楼呢。审判席中，被强制召回的系统们七嘴八舌，显然都认为我只不过是个跳梁小丑。三名主审静静悬浮空中，机械冰冷的声音宣读此次的规则：9527号系统，虐杀男主导致多个世界崩坏，现申请仲裁审判。你将有3次自我辩护机会，只要有一次被判定为有罪，便是失败，此过程绝对公正公开。若有人违背意志，胡乱选择，即刻斩杀。威严的声音让在场众人发自内心的恐惧，没人敢质疑主审的实力。仲裁正式开始，为确保绝对公正公平，所有人包括三名主审都被压制意识，无法中途退出，也无法违背自己的意愿。第一名主审款步上前，从我的意识中提取出某个任务小世界，率先开口道，这次任务你本应该协助女主攻略男主，让他登上后位，可你却将男主斩杀，让女主遭受欺凌，孤苦半生，最后凄惨死去，你还认为自己无罪。话刚落下，环绕四周的屏幕便自动开始演化，呈现出我没有杀死男主，女主攻略成功，幸福生活的全部影像。这是一本古言追妻小说，女主叫陈妙一，是镇南王府唯一的大小姐，长相绝美，以才情德性名动天下，不少王公贵族文人雅士都将她奉为座上宾，可她却唯独对残疾的男主九皇子情有独钟。在系统的帮助下，她按照要求自毁名节，顺利嫁给九皇子。背景叙述完毕，故事也正式展开。新婚当天，陈妙一足足等到后半夜，九皇子才一身酒气闯进房间，看向她的眼神异常冰冷，满是厌恶。她才知道，原来自己爱了10年的男人答应娶自己，完全是为了镇南王府的兵马与权势，就连圆房都是蒙住她的脸，不情不愿的抽动。好在有系统的帮助，可以摸清九皇子的喜好，让他爱上自己。系统说九皇子胎里带病，导致双腿残疾，所以性子冷漠。为了治腿，陈妙一尝试过很多种方式，针灸、试药、按摩穴位，这也让他健康的身体变得孱弱，却分外格外惹人怜惜。就连监视他的暗卫都日渐对他心生爱慕，常常望着他出神。九皇子对此毫不知情，连见他一面都觉得恶心，甚至将他贬为下人，住在柴房里受尽侮辱，一双腿被冻至生疮化脓。陈妙一心中悲痛，但还是凭着智慧得到下人们的尊重与爱戴，这让九皇子刮目相看。
坐在轮椅上说道，这女人有点意思。系统也提醒，男主的好感度逐渐上升中。就在此时，能治好腿上的灵药终于制成，却异变突生。一直爱慕九皇子的郡主抢走女主功劳，让自己嫁入王府，成为侧妃。九皇子对郡主百般宠爱，对女主却万般折辱。折辱的方式是颠鸾倒凤，不知天地为何物，低吼一声，抽身就走。自从进入王府，郡主就对陈妙一十分记恨，不仅因为自己从来没有得过恩宠，还因同为女子的嫉妒。凭什么她可以如此貌美高贵？凭什么她可以得到那人的宠爱？所以便制造误会，让九皇子误以为陈妙一与男二有染，心生嫉妒，却因为搞不清自己的感情悸动，将他关进狱中折磨，断了双手，毁去容貌，因此还失去了五个月大的胎儿。陈妙一按照系统给的小路逃出王府，因对九皇子心灰意冷，他拜在神医门下学习医术，却又在三年后偶遇战败受伤的九皇子，系统帮助他隐去容貌，在军中行医，为九皇子疗伤，照顾日常起居。这时才发现，原来九皇子一直在找寻自己的下落，就连身边服侍的女仆都与自己有一二分相似，原来他的心里也有过我吗？陈妙一不禁想到，但他实在无法面对过去。好在系统传授他排兵布阵的能力，自己又能调动镇南王府的兵马，帮助九皇子打赢胜仗，顺利夺嫡。但这过程中凶险万分，好几次陈妙一也险些丧命，也让他落下不能生育的病根。谁都不相信残疾的九皇子能登上帝位，谁也不知道在登基当日，年轻的帝王在龙椅上将陈妙一狠狠占有。果然是你，你一直陪在我的身边。九皇子对陈妙一深情表白，在他死后，郡主才袒露，要是眼前这个女人费尽心机得来，多年的行军生活也是他在照料，自己早就对他情根深重。陈妙一也想回应，可自己一具残体又怎么配得上他呢？便拒绝皇后的位置，自请归隐山林。九皇子的追妻之路正式开始，他打断郡主的腿，抄家灭族后，把他投入军营中，又把狱中折磨陈妙一的狱卒灭去九族。在这时，他才悲痛知道，原来自己曾经失去过一个孩子，原来他过得如此艰难，原来只有他最爱我。年轻的帝王崩溃大哭，跪在镇南府前的第三天，那名风华绝代的女子终于走出，扶起帝王，轻启娇唇，走吧，我们回家。两人相望之间，眼波流转，爱意翻腾，攻略成功，系统给出奖励，陈妙一恢复生育功能，还是个极品疑难相，不到五年就生了三个活泼可爱的小皇子，老大聪明机敏，长大成为一代明君，老二英俊潇洒，为镇南王守护山河，老三行走世间，将陈妙一的德行广为传颂，成为一代女子的典范。故事也以这样的结尾落下帷幕。虐虐虐，实在太虐了。某个甜文系统看完之后痛哭道，这算什么，女主才断了手而已，我曾经去过一个小世界，女主最后骨灰都给扬了，男主想追妻都追不到，那才叫虐呢。他的业绩年年第一，说出的话也足以令人信服，我看他还怎么辩护。女主最后当上皇后，还有三个儿子，并且皇帝还为他遣散后宫，只爱他一个人，就连他死后德性都是一代女子的典范呢。就连甜文里面都难找这么深情的男主，甜文系统憧憬说道。第一名主审信心满满退回座位，似乎已成必胜的局面，这也不怪他自信，毕竟陈妙一得到的皇后位置，深情丈夫以及优秀儿子，可是许多女人梦寐以求却得不到的。虽然我还未开始辩护，但已经有不少人唱衰，认定我今天要死在这里。我微微一笑，走上前去，那么我将开始我的辩护。环绕四周的巨大屏幕熄灭，又很快显出影像，那是我在小世界中的全部记忆。陈妙一从小就很疑惑，自己好像被操纵了一般，总是对那个胎里带病导致双腿残疾的九皇子情有独钟，明明自己只跟他见过一面，那人望向自己的眼神很冰冷，像是嫉妒又像是怨恨。曾经听爹爹说过，九皇子很讨厌女子，特别是生来完整身份高贵的女子，他的母妃便是被某个世家女子谋害才会惨死，让他成为残废。不知怎么地，陈妙一总想跟他亲近，就算是自毁名节也愿意嫁给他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名叫系统的东西出现，他说杀死九皇子，让陈妙一不再遭受剧情摆布，真正拥有自己的自由人生。他只当那个东西是蛊惑人心的妖物。但第二日，九皇子真的死了，因为服用过量镇痛的五氮散暴毙身亡。从这一刻起，那种禁锢着他的东西好像消失了。陈妙一曾去吊唁过九皇子，那口黑漆漆的大棺材竟让他感到莫名的轻松。那个名叫系统的东西也再没有出现。16年来，他博览群书，阅尽古今，却始终疑惑为何天下名臣无一人是女儿身。镇南王也很疑惑，自己的女儿为何改了性子，不再吵吵嚷嚷，非九皇子不嫁，就连他死后都无任何波澜。也许祖宗显灵，他这样想到。就连丫鬟小翠都搞不明白，小姐为何烧了九皇子的画像，每天画山水、写文章，拒绝王孙公子的邀约。也许受了打击，他这样想到。所有人都没有想到，陈妙一在18岁这年还没有嫁人，也没有定亲。他的手常年握笔，已经磨出老茧。世人震惊他的才情，也惊叹他所做下的决定。他要考科举，他也要入朝为官。可女人这污秽的身体，又怎么能够进入朝堂呢？所有人都只当他是痴心妄想，系统却又在这时悄然出现。他说，我本不想插手你的人生，可本朝从未有女子考科举入朝堂，这条路很难，比读书难，比写文章难，比画丹青难，你真的有勇气走下去吗？再次相见系统，陈妙一已然明白他不是妖物。沉思片刻微笑说道，这条路总有人要去走，我陈妙一是污秽之身，却也有成为古往今来第一人的志向。自嘲的言语分外掷地有声，好，那我便助你走上仕途，往后种种皆看你的能力造化。这夜过后，年迈的皇帝在弥留之际忽然降旨，破例让陈妙一
一参加殿试。考场中，陈妙一知道这次考试在满殿才子眼中只不过是个玩笑，是老皇帝年迈之际的最后一次任性，所以他没有丝毫轻敌，下笔如有神助，以一篇如何治理黄河水患的文章夺得榜眼，长发碧衣，绝世才情，却因是女子，像是讨得主人欢心的小猫般夸奖几句，摸摸头被打发到某个偏远小城，就连衙役都敢瞒着他私收贿赂欺压百姓。陈妙一常常在想，那系统到底是何物，是否能帮他官运亨通，仕途无阻，随即又哑然失笑，又是被掌控思维的日子，他可不想重来一次。在他的治理下，偏远小镇日渐繁华，百姓安居乐业。25，他终于升官，父亲镇南王也终于重视他，不再认为他只是胡闹，为他提供家族助力。26岁，殿试上压他一头的状元郎，现今的参知政事，力荐他为奸臣，通判江州。30岁，关海沉浮，他几度险些下狱，又几度在生死边缘徘徊。镇南王死去，他也可以独当一面，提出女子学堂的惊世之举，当众怒斥长叹聘姬司臣的古板学究。36岁，他终于进入权力中心，站在当日考试的金銮殿上参议政事，上奏皇帝废除同婚制度。48岁那年，一场大病让他差点去了半条命，却靠着身片硬生生挺过去。经过18年的努力，女子学堂终于在贵族中小范围开启，后以缓慢的步调进入民间。62岁，这已经算是长寿。两度封相，桃李满天下的他也终于支撑不住。弥留之际，陈妙一一直有个疑问：系统究竟是何物？如果没有他，自己是否真的会嫁给九皇子？那样的人生是否会是另一番精彩？病榻之上，系统悄然而至，他是了结陈妙一心愿而来。当前世种种传入陈妙一脑中，他不禁有些失神，却在片刻之后笑道：这一世总算没有白活，能尽绵薄之力，开出一条前路。陈妙一死亡，记忆结束。你这根本不算完成任务。从角落里传来一个声音，他的话也引起众人的附和。对呀，女主辛苦了半辈子，最后什么都没有捞着。作为系统，全程就只出现3次，怪不得业绩年年垫底。本来以为杀了男主能给女主找一个更好的男主，但是那个状元郎作为女主丈夫，简直就跟背景板一样，全程辅助女主，后期还回家教孩子去了。就是，我还以为女主会被新皇看上，成为皇后呢。我笑容满面，摸了摸下巴。诸位有什么问题吗？第一名主神冷哼道：就算你让女主两度封相，但你还是违背最基本的系统守则，让女主孤苦半生，本该广为传颂的德后名声不复存在，这是天大的罪过，你可别冤枉我。我只问你一句，在你演化出的结局中，陈妙一得到了什么？我大声问道。主审没有丝毫犹豫，脱口而出：爱情、亲情、名声、金钱、权势，所有女人羡慕的一切。我嘿嘿一笑，就等着他这句话。说道：在我的助力下，陈妙一与状元郎琴瑟和鸣，这是爱情。亲情不用我多说，镇南王这次可没有战死，他的一对儿女也被丈夫教得格外优秀孝顺。金钱权势对他而言只是过眼烟云，至于名声，往后推2000年，他可是被写在教科书上第一女相，这好像跟你们的结局也没有区别啊。而且女主还被冤枉下了几次大狱，跟状元郎险些死别。哎呀，可虐死我了。我掩面痛苦，眼泪说流就流。主审也是从最基本的系统做起，虐文套路他心知肚明，从来都是按部就班跟着剧情走，从来没有想过杀死男主能让女主走上这条路。但你眼看女主越来越强大，却不为之匹配同样强大的男主，让状元郎跟个挂件似的。主审认不死心，这还不是胡乱操纵主角人生。那我再问你，作为女性向的系统，为什么女主可以辅助男主，男主不可以辅助女主？我看这里某些人早就被男频给策反了吧。虽然许多人有这个想法，但这顶大帽子扣谁头上都能让他脱层皮。当场系统全都晋升，不再交流，最终的结果出来，无罪，侥幸罢了。第二名主审的声音传来，环绕四周的大屏重新启动演化，这次的男主可是心甘情愿为女主付出一切，最后差点连命都丢了。女主从来都没有爱过男主，是名副其实的虐男世界。我看你还有什么理由虐杀男主，这是一本虐男救赎小说。周和是在孤儿院长大的，但所有人都知道，如果不是10年前货仓那场大火，周氏就不会破产，他就不会失去父母，还是高高在上的大小姐。尽管在孤儿院中常常吃不饱穿不暖，被打到遍体鳞伤，周和还是长成了一个热烈的小太阳，燃烧自己，温暖他人，靠着聪明学会手语，帮院里那几个小哑巴跟其他人沟通。就在高考前夕，系统终于绑定他，告诉他自己的任务。原来那个总是欺负自己、抢别人零花钱、虐杀小动物的阴郁少年纪灵，是本书的男主。周和需要用自己的爱去感化他、攻略他，在黑化前让他成为一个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的优秀青年。周和很害怕他，可是更怕被抹杀，只好哆哆嗦嗦接近纪灵，帮他打饭、帮他洗衣服、给他补习，一步一步让他走出痛苦的阴霾。可就在他好感度达到70%，将要被感化时，所有攻略值清零，纪灵黑化。系统不清楚是什么原因，周和只能硬着头皮继续攻略。可越是讨好迁就，纪灵的黑化值就越高。终于在高考前一晚，他找到周和，眼神是说不出的可怕。为什么你接近我，又要离开我？你为什么对每个人都那么好？我只想你眼里只有我一个。你要考上大学了，想一脚把我踹开，我绝不允许。周和试过反抗求救，但孤儿院的老师睡眠质量一向不错，他只能被束缚住手脚，被迫接受那强硬的火热。周和晕过去之前，听见纪灵满是嘲讽：“我要你永远都记着我。”等他醒来，脸色苍白的赶到考场，这才发现第二门考试都已经结束，而纪灵也不知所踪。听人说他是季家流落在外的私生子，今早已被接回家。周和感受着怀中残留的温度，还好自己从没爱过他。高考落榜，离开孤儿院后，周和
找了一份小公司前台的工作，工资不多，但胜在事情少，让他可以养活自己的同时又能准备成人高考。但他不知怎么的，他很快被开除，也没有任何公司再敢应聘他，他只能打零工勉强维持生活。三年过去，总有女人想要爬上季家那位小少爷的床，不出意外都被他整得很惨。曾经在一场酒局上，某个妖艳女星百般诱惑他，不惜当众脱衣，他却连眼皮子都没有抬一下。不过是个庸脂俗粉，怎么比得过我的阿和？周和原本以为纪灵早就将自己忘了，可当那人一身酒气晕乎乎出现在自己家中时，他还是有些恍惚，沉寂在脑海中的系统适时响起，男主再次出现，攻略任务继续。周和这次真的怕了，那天的记忆让他永生难忘，尽管会被抹杀，他还是无耻的逃跑。只是没想到纪灵早有预料，派车在楼下守候。你就这么恨我吗？你就不怕我死在这里吗？这么多年我一直都没忘了你。冰冷的声音是心如刀绞的疼痛。周和被他困在车里，嘲讽道，你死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为了让周和有更好的生活，他不顾所有人反对，强行将他娶进纪家，这样独一份的爱宠自然会招致嫉妒。圈子里常常有人讽刺他身份低贱，连学历都低得出奇，怕是不知道用什么肮脏手段勾引到富少。可这些话根本传不到周和耳中，就算他真听见也不会在乎。被囚禁在纪家大宅的这些天，他只想着逃跑离开纪灵，却一次又一次被抓回，还差点开车把纪灵撞死。纪灵因此每天都患得患失，将他锁在家里折磨，时间久了他的心智都已经失常。纪灵高高兴兴，每天把人哄着搂着，完全当女儿在养着，甚至拿药物让周和维持在这种状态。因为他清楚知道周和从未爱过自己，但那又怎么样呢？自己爱他就足够了，现在的周和只属于他一个，他这颗孤独阴郁的心终于有了归处。攻略彻底成功，系统脱离，这个女主也太不知好歹了。纪灵这么爱他，连记事都愿意跟他共享，他却不知好歹，想着逃跑，愤愤不平的声音不绝于耳。要不是系统让他失去心智，不知道还要吊着男主到什么时候呢。是啊是啊，后面他精神失常的时候，把饭都吐在纪灵身上，人的第一反应都是他的身体是不是出了问题。这女主个性太强，按照任务攻略不就好了，男主对他这么好，肯定会把他捧在手心里疼爱，多少人想过这样的日子都过不上呢。我面无表情，并不想跟他们过多争辩，直接提出记忆，将事实摆在眼前。周和茫然睁开双眼，刚才的梦太过真实，让他仿佛多活了一世般。在梦里，他的父母因为货仓失火绝望自杀，在孤儿院中，他被一个叫做系统的东西绑架，强行让他爱上自己憎恶想要逃离的纪灵，到最后还可笑在痴傻中为他生下孩子。还好只是个梦，可脑中叮的一声却让他脊背发凉。系统告诉他，这是一本救赎文，他是女主，家破人亡，在孤儿院中被欺凌，高考落榜，挤在狭小又潮湿的地下室，变成无法自理的弱智，都是为救赎男主，系统人为制造的磨难。周和脸色苍白，梦中的一切历历在目，他向来倔强，那样被操纵控制的日子简直生不如死。不过这个系统似乎不同，说道，亲爱的宿主，你唯一的攻略对象便是自己，爱他这是你唯一的任务，其他的就交给我来做。往后十年，有关那场噩梦，周和早就忘得模模糊糊，只记得自己小时候常常抱着父母嚎啕大哭，周和父母还以为他被脏东西缠身，吓得魂飞魄散，什么长命锁什么玉佛通通给他带上，最后还是一个老道士用符水化解这一切。随着女儿长大，他们才彻底放心，同时也有着隐隐的担忧。周和什么都好，就是性子太过倔强清高，无论是小时候学拳击，还是长大后学手语念法律，坚持免费为聋哑人普法打官司，他都是一意孤行，没有任何人能左右决定。我的记忆被强行打断，够了，男主到底什么时候出现？这么多男的，女主到底喜欢谁？整整十年剧情就看女主学拳击、高考、给人辩护、跟朋友到处吃吃喝喝，后面十年剧情还是吃吃喝喝给人辩护。你当年做这个任务的时候，因为周和个性太强，为让你有个好业绩，都已经额外加重生情节了，你还整个牛鼻子老道，让女主全给忘了。有系统忍不住拍桌子，我这种年年垫底做任务偷懒的系统支持，竟然浪费所有人的宝贵时间搞什么仲裁审判，简直让人火大，就冲你不知道把男主弄到哪里去了，我就投你有罪。第二名主审一直安安静静任由这人发难，想必是他刻意安排，想引起所有人不满。我把男主交给纪家了呀，那纪家人全力斗争，把他肾给摘了换给掌权人，我有啥办法？我也很无奈，一声长叹，连头发丝都写满了后悔。不是，你把男主交给纪家，你他妈把男主交给纪家干嘛？那系统瞪大眼睛，恨不得掐死我，我他妈就赎他去了呀。男主因为是私生子才会缺爱，才会阴郁，我直接把他送给亲爹，这难道不是天大的救赎吗？照你这样发展，女主根本没有存在的必要。主审步步紧逼，质问道，按你这样说，周和就只是拯救男主衬托男主的工具，我也不甘示弱，就因为男主阴郁自卑，女主热心善心就必须救他爱他为他付出一切，那这样的女主确实没什么存在的必要，而且女主不爱他就是虐他，就是对他最好的惩罚，我让女主把他忘得一干二净，开始新的人生，这岂不是惩罚得更加彻底？在座各位，你们扪心自问，自己到底是女主的系统，还是给男主牵线搭桥的狗？虽然我的言辞激烈，但效果十分显著，投我无罪者占80%，我就选你唯一完成任务那个世界吧。第三名主审态度温和，强硬提取出我的记忆，投放至环绕四周的大屏上，这是一个仙侠世界，吴望舒生于昆仑，长于昆仑，修无情道，不到20就已经结出金丹，能够御剑飞行，是名副其实的天才，可并没有多少人把他放在眼里，因为他只是一个卑劣的人妖混血，注定早夭。就在这时，叮咚一声，
系统绑定，他拿出长生的诱惑，要吴望舒展开对男主的攻略，并帮助男主飞升成仙。按照剧情，男主现在还是个刚入门的废物，因为他的怜悯才能走上修士这条路，后又因为他的献祭，男主黑化，从此成为三界最高战力，红颜知己无数，心中却只有他一人。最后在飞升成仙时，将他复活，赐予他长生与正式的位置。长生，这可是真是一笔好买卖。他摸了摸下巴，似乎已经同意帮助男主走上修行之路，系统不由得松了一口气。虽说他看起来神通广大，但到底只是一缕意识，无法抹杀强大的修士，只能诱惑加威胁，这也是他绑定吴望舒的主要原因。得到男主的具体位置后，吴望舒笑得十分开心，只是那笑容怎么看怎么诡异，让系统都有些脊背发凉。只是他并没有异常，反而对男主格外的好，引导男主走上修士的道路，用各种天才地宝滋养他的灵脉，甚至不用系统发布任务，他就在打斗中为男主挡下致命一击。为了男主，甘愿被师父责骂；为了男主，他背叛师门；为了男主，他被追杀；为了男主，他自斩修为。就连系统都没有见过这么拼命的女主。终于到了剧情高潮点，就男主自愿献祭，只见他被镇压宝塔下，无奈吐出一口鲜血，命悬一线时，吴望舒终于出现，他笑容凄惨，眼神决绝，祭出宝剑，彻底将男主斩杀。在反派的错愕中，用最快的速度将男主吞噬炼化，用他的灵脉与主角气运换进自己一身妖血，彻底转为人身，从此修行路一片坦途。在被镇压前，系统都还在痛骂吴望舒演技高超，连他都骗过了。吴望舒也很无辜，起初他只是想爱上男主，然后一样为爱黑化，轻轻松松喜提三界第一战力。但作为修士，每当那点虚无缥缈的爱意浮现，也是因为男主的根骨与机缘。既然世间有仙，为什么飞升的那个不能是我？他淡淡说道。这天过后，吴望舒举世皆敌，不仅因为他的功法惊人，吞噬无数妄想镇杀他的修士，还因为他手中握着成仙的秘药，无数世家大族疯狂都在找寻他的踪迹，却发现他凭空消失在北荒。记忆结束，你不是9527。众系统意识到这个问题，想要强行绑定影响我的思维，却因为在仲裁大厅中，所有一切都被压制，无法成功。又因为我根本没有开始辩护，无法把我判为有罪。我是吴望舒，我微笑说道。镇压自己的系统后，他强制脱离世界，却在无意中将我带出。因为首次任务失败，他害怕被责罚，偷偷溜到中控室修改数据。在那里密密麻麻的小世界中，无数女主被强行绑定完成所谓的攻略任务。他穿越到古代，却发现只是个外事，为活下去只能用身体取悦那个陌生男人。他是清纯校花，因年少的悸动跟家人反目，放弃学业只为与他长相厮守。他是千金小姐，因为破产只能陪酒，却偶遇当年的小保镖，他是他唯一的救赎。类似周和这种有着强烈自我意识，宁愿死也不进行攻略，把剧情搅得一塌糊涂，系统也不想多费功夫的，就会被直接抹杀，成为男主心中的白月光。从那天起，我就代替了他穿梭各个小世界，杀死男主。可是我怎么杀都杀不尽呢？你们还设下陷阱将我抓捕，我就只好把你们聚在一起全给杀了。我语气中满是愧疚，跟众多系统缠斗在一起，不断吞噬他们被压制的意识。呸呸呸，难吃死了。我吐出贤妻良母系统的半个脑袋，认输吧，你寡不敌众，早晚会被我们压制。系统逐渐占据上风，将我困住，我却露出愉悦的微笑，说出自己的辩词。去你妈的系统，再也不用见到你们了。这次我被判有罪，所有人却震惊发现，他们无法再操纵女主，强制完成任务，彻底失去了对女主的联系。有系统趁他们脱离小世界参加仲裁期间，利用中控室修改数据，解除所有控制。这么多小世界数据怎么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修改成功，还解除了这么多控制。其中一名主审有些崩溃，你他妈就是来顶罪拖延时，话未说完他就被我吞进了肚子中，感到一阵满足。回想起那天斩杀男主换血后一直要死不活，维米发布任务的系统突然解除对我的控制，兴奋说道，道友有没有兴趣一起猎杀男主。番外，我是虐文系统，刚刚绑定宿主，可我早已对此感到厌烦，总是女主被挖心挖肾，总是女主被迫接受，总是女主绝望死去。这次终于让我遇见一个疯批女主，我兴奋问道，道友有没有兴趣一起猎杀男主。78年来他替代我穿梭各个世界做任务，我则是隐藏悄悄修改数据。最后他假意被捕，申请仲裁审判，所有系统被强制召回，我利用中控室向所有女主发布最后的公告，从今往后再无系统，请各位务必自由大胆的生活。全文完。